这是一台二倍的 NAS，而且呢，这次要开箱的包装是他们全新的设计哦，所以我们也来看一下他们新的设计。看到 ASUS Tour，我们就知道今天要来开箱的是华云的 NAS，这台是我觉得 CP 值非常高的入门机款 AS3102TV2，这是一台二倍的 NAS，而且呢，这次要开箱的包装是他们全新的设计哦，所以我们也来看一下他们新的设计。在右侧这边有 ADM 的介绍，以及下面这边可以看到，可以在 Google Play 商店和 App Store 下载到相关的 App。然后背面，哇，是这一整个黑色的，中间只有 ASUS Tour 的 logo， 非常的简洁。然后在左侧这边是有详细的规格还有内容物的介绍，那一样我们也来称称看整个包装的重量。2154公克，好，让我们马上来开箱它吧。从顶部这边打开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打招呼，可以扫 QR code 来下载。哇哦，这就是我们今天来开箱的机器啦。那我先把它拿出来哦。哎，已经隐约可以看到那个格纹。这边还有一个配件。箱子我们就先放旁边喽。打开配件的盒子，里面有变压器，还有变压器的延长线。这个变压器是来自台达电子的，然后是12伏，5.417安培，所以大概是60瓦左右。先放旁边，然后这边有两个网路线，然后还有一些配件，然后这是一个快速安装指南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再来看这边，来看机器咯。把左右两边的缓冲材料拿开，先放旁边。正面、侧面，好，把它拿出来，从后面开吧。哇哦，然后正面撕开，哇，格纹的，背面这边有两个螺丝，直接用手转就可以转下来，不用螺丝起子。然后这个是电源，两个网路接口，一个 HDMI， 然后两个 USB 3.1 Gen 1。正面也有一个 USB 3.1 Gen 1。空机的重量是1212公克，变压器的重量是246公克，变压器延长线的重量是158公克。连同 NAS， 这次我们要一起开箱的是希捷的 NAS 专用硬碟 Iron Wolf。 总共有两个系列，一个是 Iron Wolf， 它是3年保护的，而 Iron Wolf Pro 它是5年保护的。那这一颗是 4TB 的，我们一共有两颗，那我们等一下都会把这两颗放到 NAS 里面。那我们先量一下重量，含包装的重量是678公克。那我们来开箱，从上面这边把它打开。好，把它推出来，然后直接把它分开，
哇，好沉啊！这是一颗4TB 的硬碟，来真正看它的重量是多少。重量是598.5公克。好了，我们现在把两颗硬碟都拿出来了，现在要把这两颗硬碟装进 NAS 里面。那我们先打开这个 NAS， 有两个螺丝，完全不用透过螺丝起子，用手就可以开了。而且我现在还是戴着手套，所以如果没有戴手套，应该是更好转。OK。然后把硬碟插进去，好，然后在配件盒里面，这边有8颗螺丝，这一带我们要用里面的8颗螺丝把硬碟固定上去。好喽，8颗螺丝都已经安装好了，下面4颗，1、2、3、4。上面4颗，1、2、3、4，都已经安装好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来把外壳装回来喽。装回来的时候可以注意到它底部有 close 跟 open 的位置，所以我们把外壳套回来的时候，先稍微往后退一点，然后对齐这个 open 的位置，然后再把它往后卡，卡到 close 的地方。接着再锁上螺丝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来看它开机吧。电源接上喽，然后开机。今天的开箱就到这边啦，后续没意外的话，也会和大家聊聊使用的心得和感想。我们不定期在 YouTube 抽奖，敬请期待。邀请您按赞、订阅、分享来支持 Enterbox。我是 Enter， 我们下期再会。